好，朋友们，上节课啊，咱们已经创建了密钥。那么这节课咱们继续往下做生成自签名的这个证书。来，回过头来，啊，你有参数，生成新签署的这个证书请求，杠 X509 专用于 CA。生成咱们的自签证书，按 key 指定一下路径，正设置证书的有效期。并且按 Alt 参数后边加上咱们证书的保存路径。这 PEM。车，好，在这里边咱们这里啊，一定不要打错啊，Country Name CN 中国，省份。北京，如果你打错了，请先按 Ctrl 键，再加上退格键删除啊。直接按退格键是不好使的。Default City 还是北京，按照笔记上来就可以了啊。CA，OPT，回车，CA 点 QF 点。项目，回车，咱们的 email address 可以不写啊。ls，同学们看一下，这是不是已经生成了咱们的这个自签名的证书啊？然后下一步呢，咱们就要下载安装证书。咱们先把这个生成的这个证书啊，你先同步到你的浏览器上。项目刚 install lrzsz 安装包，老师在这里边应该是已经安装完的。安装 SZ 命令，好，耐心等待，来，让它在这装，咱们继续往下看啊，做到笔记的。这一步了已经，一会儿呢，我要把这个包啊，去给它放到我的这个桌面上，也就是说放到我的 Windows 笔记本上，然后用来咱们的 HTTPS 的一个访问。现在呢，咱们这个服务端基本就配完了，那么客户端怎么去配呢？来，咱们继续看啊，还是安装 OpenSSL 命令，然后呢，客户端生成咱们的私钥文件。并且客户端用私密的这个加密证书的一个请求，CA 签署证书，在这里边啊，你有可能会报错啊，因为在这里边，因为咱们的主配置文件里边有一点问题，咱们修改一下就不报错了啊，咱们捋一遍，然后查看一下生成的这个证书将。生成的这个证书颁发给请求的客户端，使用咱们的 SCP 命令给他拷过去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配置一下咱们的 Nginx，最后呢，通过咱们 HTTPS 浏览器的 URL 去访问。好，咱们继续。好，lssz.cac.rt 点 pm。好，已经传到你的 Windows 电脑上了，我把它放到桌面上，为了一会儿证书导入比较方便啊。好，朋友们看，这个就是我创建的这个证书。